这儿问你3文化在舞蹈语言，我特别喜欢跳舞啊。我从萨支县来的，从小就喜欢跳舞。在老家的时候，跟爸爸妈妈一起务农，但是我有一个跳舞的梦想。在县里的帮助下，我距离梦想更近了。这里的老师都特别好，我学习了很多新的舞蹈，我认识了很多朋友，跟他们一起工作学习。我现在跟我的哈萨克族朋友们互动也很顺畅，完全融入大家。这是我的老乡艾善章，现在也在文化团工作。我们有时候会聊一些关于家乡的事情。我感觉自己特别幸运。要演出了，我要去换衣服。我太喜欢这里了，有工作，有生活，有梦想。